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金色是什么？小铲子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草莓巧克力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桃子小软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是一个葡萄爆浆软糖。猜猜绿色是什么？骰子糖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拆这个紫色，是一个小葫芦软糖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脚丫软糖。毛毛虫棒棒糖。这个像一个小花朵，是一个西瓜泡泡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这个小布丁，小蘑菇，草莓巧克力，西瓜泡泡糖。